娱乐圈无人敢惹的四位女星，个个背景惊人。最后这位好低调，上世纪的香港娱乐圈，不少明星都被黑帮操控，像刘德华和李连杰这样的大牌也无法幸免。不过有些艺人的背景惊人，却让黑道上的人也惹不起。今天我们就来说下这样几个人。说起萧淑慎，大家一定都不陌生。1976年出生的她，刚出道时曾是多个 MV 的女主角，像光良的第一次和梁静茹的勇气里都能看到她的身影。那时她清纯无比，让人眼前一亮。可是现实生活中，萧淑慎却是另一类人，不但当过小三，还认了一个黑道上的人物做干爹。有了这样的人物做靠山，萧淑慎在娱乐圈可说是无人敢惹。据说他曾被人勒索500万，而他的解决办法是：我不认识这个人，若真的有人向我勒索，我只有两种方法，黑道和白道同时解决，而且我干爹也会帮我出头。不过有这样的资源他却没有好好利用，最终反而因吸毒入狱，身败名裂。出狱之后的萧淑慎更是走起了性感路线，还找了一个小他15岁的小鲜肉做男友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他的男友只是一个出租司机，并不是什么圈内人或者富商，而且两人早已领证成了夫妻。再说到郑少秋的老婆关京华，也是一位非常有势力的人物。当年就有媒体拍到郑少秋在大街上被关锦华训斥，郑少秋也一直被戏称是老婆奴，他自己也曾说过什么都听老婆的。在关锦华之前，郑少秋的妻子是沈殿霞，那时候沈殿霞在娱乐圈地位很高，属于大姐级的人物，当年也正是他的帮助，郑少秋才能快速的走红。而沈殿霞还有一个干哥哥，他就是黑道人物邓光荣，相信大家也不陌生。然而关京华最终还是从沈殿霞的手里抢走了郑少秋这个大帅哥。如果没有足够的实力，相信沈殿霞和邓光荣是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据说关京华是台湾一位大佬的女儿，这才让沈殿霞和邓光荣也只能把这件事抛在了脑后。当然关京华一直比较低调，人们了解的不多，同样是作为黑道千金的安以轩大家就比较熟了。他不但进军演艺圈，还拍摄了斗鱼、下一站、幸福和仙剑奇侠等偶像剧，成了很多人喜爱的偶像女星。以前安以轩曾和郭品超爆出过绯闻，他的父亲则回应如果传言是真会把郭的腿打断。后来两人一起参加光帮帮忙这个节目，主持人曾问安以轩，谁要欺负你会遭报应吧，会被打断双腿躺医院。郭品超在一旁补了一句，搞不好直接不在了。如今安以轩早已嫁给了富商陈荣炼，可是有这样的岳父大人真替她的老公担心啊。最后来说一位娱乐圈最低调的大美女陈慧琳，当年她曾演唱剧《家》，留下了不少经典歌曲和电影。因为家境显赫，她在进入娱乐圈时曾放话，因为自己的家庭，她无需担心被人说包养。其实她家里不只是有钱而已，圈内大哥级的人物陈辉敏就是她的叔叔，地位丝毫不亚于向华强。据说当年刘嘉玲碰到的事，就是靠陈慧敏出面摆平的。有这样一位叔叔，相信陈慧琳在娱乐圈更是无人敢惹了吧。可是陈慧琳却表现得一直很低调，在娱乐圈红了几年之后就退出歌坛回归家庭，和相恋16年男友刘建浩走进了婚姻殿堂，还生下了两个孩子。如今他一直热心于公益事业，生活过得非常充实幸福。